Okay 啊。无人机。哦，是无人机哦。哦，酷哦。没有无人机那么对啊，很屌。就刚好我们在它对面鸟语，这是鸟语。鸟语。鸟语的那个标志，在动，它的翅膀在动，其实是翼龙，翼手，那个飞，变成别的了，是吗？这是什么？不是吧？小短。对了，哎，真的哎，是吗？那怎么那么像螳螂？真的。蟑螂。是吗？它的楼吧，还有变成。你想什么就什么了，自己想好了。看到有点像绿豆糕，哎，变凤凰了吧？不是凤凰吧？哪是小管乱讲？没有啊，变成完了。刚开始的。在地的动物怎么会凤凰？如果找尾巴会不可以。